一盘子，手无酱，光绪款。老板，这盘子多少钱？900。这什么时候的？民国。您倒没说光绪本年的，呵呵。这最低多少？850。全品吧？全品。给300吧，这个300。300卖不了，兄弟。最低。800。我50降。我再加100吧，400。420。600。我也凑合，你也凑合。我最后一口啊，就450，这真差不多了。你行不行？450。行了，你哥们儿。成了，差不多。差不多了，450。我就看一款，行吧。得，开个张。得嘞，感谢会让。这盘子450真不贵，我跟你说，这款儿看见没有？这都手绘的、手写的，这款儿就够450，还是一民国，还是一全品，简陋了。